各位弟兄姐妹平安。这是今年年尾的最后一个礼拜日了，真的是很谢谢刚刚敬拜团还有我们自然小组帮我们内心的火热都挑了起来。那在分享今天的信息之前呢，让我们先一起低头来祷告。亲爱的父，在这个岁末的日子，爸爸，我们渴望再一次听到你的声音。爸爸，我们知道我们的生活中充斥着许多各样的声音，但主，我们在这里说，我们单单要听到你的声音。父啊，因为没有人像你的声音那样子的温暖深入我们的心中。父啊，天地是你造的，我们的肺腑心肠也是你所明了的。父啊，若不是你允许，我们一根头发都不会掉在地上。所以爸爸，愿这样全能的你，谢谢你赐下的许多的爱在我们的身边，帮助我们今天认识你，听到你如何对我们的心说话。愿你的圣灵在我们当中工作，谢谢你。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我们今天要看的经文呢，在马太福音的第2章，然后第13到23节的部分。我不知道大家对这段经文熟不熟，那我不知道大家看的时候内心的感觉是什么。当我在预备今天的经文的时候呢，我看到最吸引我的部分是经文第18节的部分。第18节那里说，在拉玛听见嚎啕大哭的声音，是拉结哭他的儿女，不肯受安慰，因为他们都不在了。拉结哭他的儿女不肯受安慰，因为他们都不在了。这是一句我在读的时候非常刺痛我的心的诗句。他描述了一个母亲看到儿女消失了的那一种痛苦。我们可以回顾一下这样的一句诗句，它到底是从什么样的来源过来的呢？我们如果从第17节看的时候，谢谢音控，从第17节来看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句诗句是从一位先知耶利米的口中发出来的。先知耶利米呢，在西元前6世纪说了这句话。这句话在描述整个以色列国家那个时候在被巴比伦的帝国来侵略、来毁灭的时候，那个时候国家的人民一群一群的被掳去，被掳到其他国家去。所以当这句诗句在表达的就是说，这个代表这个民族的母亲就是以色列的母亲拉结。拉结的墓呢，在他们家园的那一个地区。拉结的墓就是在拉玛那个地方，他听见我们在诗句中看到这个母亲在嚎啕大哭，为她的儿女哭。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战争失败的时候，这个以色列的母亲好像看到自己的孩子一批一批的被凌虐，一批一批的被带走，那她怎么肯受安慰呢？这些孩子都不见了，这块土地的孩子都不见了。这是一种空留这个以色列的母亲这个名字在这块土地上没有人纪念，充满空虚的一种极深的悲伤。虽然这样的诗句，先知在西元前6世纪的时候讲的，但是在500-600年后，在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个段落，也就是在耶稣出生的那一个时期，大概西元1世纪的时候，我们看到600年后暴力失去子女的痛苦，同样又发生在伯利恒这个城市里面。发生了什么事呢？我想我们大家都很清楚，在希律王统治的这段期间，我们刚刚都看到了，因为他觉得自己被愚弄，他的权力、他的地位被挑战，所以一怒之下，他把整个城市伯利恒这个城市2岁以下的男孩都屠杀了。这是多么大的哀伤，多么大令人震惊的一种恐惧。但是希律王也不是只有遇到这件事的时候才忽然大开杀戒。如果我们去了解一些历史的记载，我们会发现希律王他其实是本身就是一个没有安全感而且非常残忍的王，他是出了名的。早在他开始比较衰老，开始渐渐的头脑更加的对权力没有安全感的时候，他就
杀死了自己的母亲，他杀死了自己的妻子，甚至杀死了自己的2个儿子。他曾经不加思索的就杀了他的宫内300位官员的性命，甚至在他死去之前，他还召集了城中所有的显赫之士，把他们关在那个时候的赛车场里面，然后命令他城里的士兵说，只要我一断气，西域王一断气，就把这些显赫之士杀了。所以我们看到这样子一个用尽的手段，想要保护自己王位的人，听到城里面有一个孩子，而且还有人说，这个孩子是犹太人的王哦，要出生了。我们可以想象这样子性格的人，他去杀这个小城伯利恒小城里面大概十几位男孩的这样的状况，也只是刚刚好而已。但读到这边呢，我的第一个反应是，上帝啊，你怎么让耶稣基督在这个时候出生？为什么不换个国王的时候，你再让耶稣出生？若不是耶稣基督诞生，吸引了这些星象家来这个城市来朝拜，这些孩子就不会白白的死去了。上帝啊，你既然是全能的主，你为什么让这些难以被安慰的痛苦临到这许多的家庭里面？这是多么不公平的事情！亲爱的上帝，你为什么不终止这个邪恶的王他的作为？如果我们说耶稣基督来到这个世上要带来安慰，要带来平安，为什么今天我们看到的经文里面充满了杀戮还有哀嚎，没有平安？我想无辜的孩童、无辜的人被暴力杀害、死亡、剥夺自由的事件，在我们当今的世界中仍然时有所闻。我们当中没有人会觉得这些事情是公平的，我们对这样的事情感到愤怒，而且很多时候我们不只是厌恶这个世界上的暴力，还有邪恶，还有诡诈，还有欺骗，我们甚至更进一步责怪我们的阿爸父说，上帝，你为什么不出你的大能来终止这些邪恶？在这几日圣诞节刚过的时候，我才刚看到一些中国的政府严厉的禁止当地教会举行圣诞节的新闻。我相信我们当中也有很多人了解这件事情。看到这则新闻的时候，我的心几乎可以想象那种被监控、被集权统治之下的恐怖。为什么呢？因为我记得在2年前的时候，那个时候中国对基督教的压制已经非常的严了。那个时候我刚好与学校的一位老师，就是当他的小帮手，去到中国的温州，去那里的地下教会协助那里的基督徒。怎么协助呢？因为那边有一群同学，大概100多位，他们未来也想要当传道人，所以他们需要一起念书、一起学习，但是他们不能公开。那这些同学们呢，都是18这样子或20几岁的同学，非常的年轻。他们为了要学习这些东西，就偷偷的躲在不见天日的一个建筑里面，要花几年的时间把这些我们神学院把圣经的东西都学习完。那我以前的学校，就是我的母校，长期以来都一直在协助一些固定的地下的神学院。那老师们呢，大概1年都会轮流着去教不同的科目，然后每一次进去这些要藏起来的空间，每一次去就是1-2个礼拜。那里的生活需要非常的隐秘，非常的小心，而且我们进去的时候就特别感觉到那里面的压抑，因为这些学生，这些中国的学生，平常没有办法像我们刚刚那样子说话，那样子的敬拜，那样子的祷告，他们必须不让隔壁的邻居发现有人在里面集会。就算是白天，所有的建筑这些窗户都要拉上厚厚的窗帘，让人看不出里面有人。那这些地下神学院呢，有一些为数不多的行政人员，我们可以看到，当我去那边协助的时候，就看到他们每日都非常担心的，就是害怕有公安临时来检查，所以他们每次都是在忙着在安排那些车辆。就是说，万一有人来突袭的时候，这些学生要怎么样分批的来逃走，来逃离这些监控。然后他们也需要有很多那个狡库3突的空间，对，就是好几个地方，大家可以换地方聚集，随时换地方上课这样子。
甚至曾经在上课上到一半的时候，这些人就过来提醒说：“同学们，现在不要上课了，东西收一收。”嘿，然后他们就开始很紧张，也不敢讲话。然后这些年轻人就真的米牙宽宽的，就准备要溜去不同的庇护的地方。他们过程中任何的声音都不能发出，也必须回避。就像我们富强教会有很多的监视器，那他们那个空间也被公安的装了一些监视器。那平常就看说有没有人在里面走来走去，所以他们在建筑里面走路呢，都会回避，都知道怎么闪那个监视器，然后让那个人数看起来比较少，然后看起来没有在集会，没有在交通。所以那是一个非常压抑的一个状态，一个非常压抑的日子。那个时候我记得印象很深的一件事，就是因为是老师们带着一些同学去那边教学嘛，那里的学生就邀请老师或是我们这些同学一起帮忙，带他们设计一个礼拜，因为他们需要学习不同新的东西，想说来交流，带他们所以就邀请我们带他们做一个礼拜，让他们学习不同的礼拜方式。那个时候我们就设计了一场比较安静的、比较默祷的，只有短歌吟唱，就是那种泰泽的礼拜，然后光线比较暗。那天的印象我非常的深刻，那是我见过一次最压抑的场面了。因为在我们做礼拜的过程中，那种礼拜的祷告时间是比较长的嘛。那在礼拜的过程中，就开始祷告时间越来越长的时候，就开始听到有哭泣的声音、流鼻涕的声音，可是又不敢哭的太大声，因为不能让别人听到。男生女生好多都趴在桌上，一边祷告一边发出呜咽的声音。整个教室男男女女30-40个女孩的同学，这么年轻的生命，在里面痛苦到连哭都不敢哭出声音。我想起我自己那个时候在那个地方过了才不到2个礼拜，因为每天都看不到太阳，我已经觉得很忧郁了，只能依靠室内的灯，然后又没有办法很自在的说话，甚至连他们的名字我们都叫假名。我相处了2个礼拜，我不知道这些同学真实的名字，因为怕任何的事情发生，气氛非常的郁闷。但是我才过了不到2个礼拜，他们已经这样子2-3年了，不见天日的信仰生活，这种躲在暗处的害怕、忍耐、无法说的愤怒，什么时候会结束呢？在外人来看，这些信了基督信仰的孩子，真的是非常的不幸啊！没事干嘛信这个？这个信仰为他们带来的只有捆绑以及束缚。不只是政府反对这样的年轻人，很多的父母也反对自己的小孩走这条路，他们走上这条路等于是孤立无援。我在那里的时候，我不知道是什么力量支撑他们那么久。有时候我怀疑，如果我今天不是活在这块土地，我活在另外一块土地的话，我也没有这种信心和勇气来跟随耶稣。从这样的例子，我一样要再问，就像刚刚经文中听到的那些哭嚎，在这些受集权统治的地方，也听到了年轻孩子们的哭嚎。我要问，对在这些苦难中的年轻人来说，上帝的安慰在哪里？上帝的平安在哪里？当我们回到今天的经文，我们渴望在里面找到上帝所应允的平安，上帝所应允的生命。我们可以慢慢的发现，在包围在我们刚刚分享的18节这个许多哭声的经文的前后，包围着这个哭声前后的其他的声音，是天使的声音以及先知的声音。我们可以看到，在13节到15节是天使的声音，还有先知的声音，在呼应着这些哭声。在后面一样是先知的声音，还有天使的声音，在回应着这些哭声。我们首先来看这里面天使的声音。我们看到天使的声音在梦里面显现。梦这个字呢，在我们今天读的段落总共出现了3次，是非常重要的关键。我们看到一个父亲，我们当中有很多父亲，我们可以想象一个小朋友刚出来的时候，跟着妈妈一起照顾啊，然后照顾老婆，
我相信他一定是非常的疲惫，没有很多的心思去注意外面的事情，甚至是一种没有办法休息、比较难休息的一种生命的状态。但是天使选择在他安静入睡的时候，在他的心安静的时候，他没有在日常生活中打扰约瑟这个父亲，他在梦中显现。他在梦里面建造了一个图像，这个图像帮助约瑟这位父亲看事情出现了一个高度，他看社会的事情突然有了敏感，他认清了当下的时事还有危险。天使在他的话语里面对约瑟说：“起来，带着小孩子同他母亲逃往埃及，住在那里，等我吩咐你。因为这个王要寻找孩子，要杀他。”所以约瑟看见、听见这个梦，他起来，他认识到危险，他起来，他就照着神的话做了。所以我们看到约瑟好像在这个段落里面，好像一个亡命之徒一样，他好像一直搬家，一直在招楼。可是其实，在我们不知道的隐秘的地方，在他休息的时候，上帝跟他说话的那个空间，他被指引了他能活下来的道路。这个是这是天使给约瑟的声音。第二个声音，我们刚刚讲到是什么声音？是先知的声音。在先知的声音里面，也有不断重复的一些词汇。我们如果看第15节、17节，还有23节，我们就会看到那个重复的字眼叫做应验。先知一直在说应验了，应验了，应验了。先知的话在经文中被记下，如今在这里应验了。我们知道这些先知书的话语呢，在犹太人的文化中，他们是从小就诵读、从小就学习的，就像我们的唐诗300首一样，是一种耳熟能详的一种诗句。这些诗句好像在这些人的心中画下了地图，帮助他们脑袋中有这样的地图之后，他们一看到情况就知道啊，懂了，原来现在的情况是这样子啊，我就知道这个东西经文中有讲过。所以当先知的话被说应验的时候，代表原来这个地图现在在这里，原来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所以我们就知道，虽然极大的悲惨、伤害、痛苦正发生在伯利恒的这个小城，但如果一旦是先知的话应验的话，一旦是地图上有写过的坐标事情的话，我们就知道这样的苦难不是没有意义的，而是有上帝的安排和计划和其中。如果有上帝的安排和计划在其中，那我们人以为的痛苦、没有意义的痛苦，说不定就不再是痛苦，说不定是变成一个朝着某一个目标前进时的某一站，是一些记号。那这样子的一个先知说的要应验的这个地图，为我们描绘出的是什么呢？我们一节一节来看。我们看到第15节，他这边说，你要往埃及去，这是要应验主借着先知所说的话，说我从埃及召出我的儿子来。这句话是先知何西阿写的，他写在何西阿书11章1节。如果我们有时间回去翻翻这个何西阿书11章1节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先知在他的话语里面表达了上帝从埃及召出以色列人，从埃及召出他的儿女，是因为上帝爱他的孩子。所以表面上看起来约瑟从埃及出来或是什么的，又是搬家，像个亡命之徒，但不是。他的儿女们从一个地方出来，是因为上帝的爱吸引他们，然后有一个更好的地方要带领他们去。所以这种应验帮助我们看出，我们的地图不是悲惨的地图，而是上帝有他的爱在其中的一种图像。我们可以看第二个地方，在第18节。第18节就是这些哭嚎的经节，这个经节应验的是耶利米书31章15节。这个经节我们表面上看起来是非常痛苦的经节，可是如果我们回去看耶利米书31章15节，我们会看到说，他接下来，好，我念给大家听。拉结哭他的儿女不可受安慰，因为他们都不在了。可是，在第16节，耶和华回应了。就是在耶利米书的31章的16节，这边没有。对，不好意思，耶和华回应这样的哭声，他说：“
你停止你的声音，不要再哀哭；你停止你的眼泪，不要再流，因为你们所付的代价必有所赏赐，他们必从敌国归回。而这是耶和华说的话。所以这些痛苦的背后是有着极大的应许，而且是上帝亲自给我们的应许。也就是说，这些看似无意义的苦难，当天使的话或是圣灵的话知会人的时候，当先知的话或是写在经文中的话引导我们的时候，我们会知道自己为什么承受这个苦难，我们会知道我们自己在上帝的地图的哪里，我们会知道自己能够怎么走。甚至就像18节所讲的，希律王带来的这个苦难也不过就是预言了先知之前说的讲的话罢了，它是一个那个时候讲的现在实现了的这个一种的记号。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上帝的话和上帝的灵一起工作。上帝的话帮助我们有完整的世界观，我们得到一个世界地图。上帝的灵开启我们的双眼，让我们知道自己在地图上的哪个位置，我们目前正经历的事情的方向。这样的事情不只帮助约瑟面对那个时代的苦难，我相信我们当中有极多的人，极多的见证，也仍在这样的引导中面对我们这个世界的苦难。刚刚我跟大家分享的去中国教会帮忙的事情，还有一个接下来的后续。我从那边回来之后呢，学校中陆陆续续的接待了更多的中国的学生来就读，因为我们渴望更多的为那块土地培养牧师，培养他们神学院的教师，让他们从根本上有能力来建造教会，有能力来建造神学院，培养出当地不受政府影响的传道人。那我他们来了之后呢，我就开始更多的来认识他们的生命，然后跟他们聊天。我慢慢了解了不少故事，其中一位让我印象最深刻的是一位年纪已经快要可以做我父亲的大哥。他聊天特别的热情，因为我们知道从那个受压抑的环境过来之后，哇，在台湾可以那个祷告好大声哦，唱歌好大声哦，然后敬拜那么澎湃，他会觉得非常的快乐。然后在餐厅就一直想要分享自己的事情这样子。我就是喜欢听嘛，我就说哦，我就去跟他吃饭，常常跟他吃饭，喜欢听他讲话。那这位大哥呢，他就跟我分享，他说他们这些从小从无神论背景长大的，一开始都觉得那个宗教就是人民的鸦片，是很荒谬的。而且他们全家是家境还蛮富裕的，他们全家都是高知识分子，就医生啊或什么的什么的。他自己就是一个读工程的博士。那他怎么信主的呢？他说有一次，因为他妈妈也不是有一次，就只有那一次，他妈妈快要过世的时候，那个时候医院的一位照护人员想要跟他们传福音，他就鼓励这一家人啊都来为他的妈妈祷告。那这一家人当然就听听，就让他过去嘛，觉得这种宗教信仰的事情啊就是这样子嘛。但是在他的妈妈真的快不行了要走的时候，这些儿女的心情其实非常的慌张，因为他们还有几个儿女呢，他们在其他地方还来不及赶回来见妈妈最后一面。那这位大哥呢，他实在不甘心现在就跟妈妈说再见，他非常的焦急。他们的妈妈心跳那个时候已经非常的微弱，到最后甚至已经是停止了，是死亡了。但是有那么多的话，还有兄弟姐妹没有回来，还有很多的事情就这样没了吗？他非常的已经是一种混乱或是崩溃的状态。那个时候他在慌张之下，他就说好了，不然就请这位护士、这位照服人员来帮他们祷告好了。那这位照护人员呢，好啊，就帮他们祷告啊。本来这一家人也没做什么期待，结果没想到这位照护人员祷告之后，他妈妈的心跳竟然又开始跳了，然后他的母亲活着的时间又撑了一段时间，才又过世。对这位大哥来说，在那种非常焦急的状态，然后又忽然看到好像一个死了又活过来的状态的母亲，从这样的情形，他内心是被震撼到了。他想说，这种死了又活过来的状态是什么状态？
于是他开始想慢慢的认识这位耶稣是谁，这个大家在信的这个耶稣是什么。所以他就开始去接触圣经，开始读了之后，他就慢慢的认识死了又复活的意义，死了又复活的道理，然后他就信主，他们家也慢慢信主了。他的故事简单来说是这样，而他的故事对我们来说也都是很个人的，就是他个人的一种经验。但是从他的经验里面，我们同样看到了，就像经文中告诉我们的事情，在每个相信的经验中，我们总是看到上帝圣灵的工作，还有上帝的话语在告诉我们，圣灵的工作应验了这书里面所说的话。我们看到这两者不断的互动，不断的工作，帮助我们在生命的混沌中、困惑中看到那个答案。所以这位大哥自从经历了这样子神奇的体验后，不只是一种奇迹式的体验，他还在圣经中经文中看到了真有人在谈论这件事情，他就乐意在年纪一大把的时候继续来台湾来学习，而也乐意再回去他的故乡那样子破坏信仰的环境里面来宣教，来继续传扬这位生命之主的名。所以从这样的故事我们可以看到，让人最难受的从来不是苦难和死亡，而是这个苦难和死亡没有任何的意义。特别是无辜的生命，如果这位大哥他那个时候没有信主，他妈妈死了就好像白白的死了一样，他受了这些苦就好像白白受了苦一样，什么东西都没有了。这是比单纯这是更难以接受的。然而生命的无意义一直是基督信仰在拒绝的事情。从今天的经文里面，我们看到上帝的使者，就是天使们的声音和先知们的声音，是如何迫切的要向我们指出苦难的意义，还有他要带我们前进的方向。经文是如何生动的描绘天使讲了什么话，先知说过什么话，要我们看见上帝在我们当中的蓝图还有方向。这些话语激励约瑟起来，就向着生命的道路前进，即使那在人们看起来像是流亡的道路。在那条路上，上帝亲自成全他的拯救。我们要说，那些被希律王屠杀的孩子并没有在暴力中白白的死去，他们反而成为了指出耶稣基督要带来救赎的一个记号。他们的死应验了先知所说的话，他们成为了一种记号的孩子，他们是成为了记号的一种殉道者。我们这2天教会举办的全人更新营，我不知道当中我们有多少人参加，我不知道我们近期在自己的信仰生活中，是否在圣灵的引导中，曾经在辨认得更清楚了一点我们生命的状态和方向，或是我们在上帝的话语中看到了神要成就的蓝图。我不知道在这个岁末的日子里面，当我们看向自己生命比较黑暗、比较混沌、比较绝望、比较无意义的地方的时候，圣灵会对我们说什么？上帝的话会再对我们说什么？在这个日子，用我们的心更深的来渴慕圣灵对我们说的话，用我们的心更深的来渴慕经文对我们说的话。愿这些话语帮助我们有更高的视野，做更高的梦，让我们在一个更宏观的角度下看到我们的地图，还有我们的方向。我们一起来为这些事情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在我们日常的忙碌里面，主啊，我们时常没有办法有这样的安静，有这样的休息。父啊，我们所活着的这个世界，时常让我们有这样的拉扯，告诉我们我们正在浪费时间，我们正在遭受没有意义的苦难。我们看到许多的不公义，我们看到许多的迫害发生，但我们却没有力量阻止它。
我们也不知道它发生在这里到底是要带来什么。但是爸爸恳求你，让我们如同经文里面的约瑟一样，有这样的恩典。父啊，因为在他休息的时候，你对他说话。爸爸帮助我们在休息的时候，我们得以听见你对我们的话语。爸爸帮助我们在休息的时候，我们专注于你借着各样的方式，在我们的心中触摸我们的那样的声音，帮助我们真的是像约瑟一样谦卑来珍视这个声音。主啊，因为当你借着各样的方式临在的时候，主啊，约瑟听了就起来，但希律王听到他却害怕，他被冒犯。主啊，帮助我们在你面前成为那个谦卑的人，而不是一个害怕而自傲的人。爸爸帮助我们在这个日子里面，在新的年度要展开的前夕，帮助我们在你里面重新得到一种安息，好预备我们的心聆听你的话。爸爸，谢谢你预备了，从以前就预备了那极深的话语，好叫我们能够知道你已说过这样的话。也谢谢你时时赐下圣灵的保惠师，还有各样的使者在我们身边，好叫这些东西触碰我们的心的时候，我们就想起你已把那话语放在我们的心中。所以爸爸帮助我们在面对我们生命最困顿黑暗的地方的时候，我们重新要靠着你的圣灵来相信，父啊，这些苦难有你的意义在里面，不论是要锻炼我们的气性，或是要除去我们的罪恶，或是你要帮助我们更多的依靠你，更深的来依赖你。爸爸，我们要说，你的声音是我们的拯救，你的声音是我们的帮助。父啊，我们在你面前没有任何可以夸口。爸爸，当许多的自己掌权或是自己想要掌握力量的人，他们死去的时候，你的话语都还有影响力，你的话语仍然世世代代的在影响着世界上的人们，直到每个角落。爸爸，帮助我们不轻看你话语的力量，愿你帮助我们的心安静，在你面前聆听，因为这是永存的话语，这是给人生命道路的话语。谢谢你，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